刚才突然，剧烈咳嗽剧烈咳嗽然后一下子把我那个差不多要窒息掉了我眼睛看到一个抽水机晃晃晃在抽水哇扬过来的时候就碰到我这里呛到这里一个抽水机抽水机的管子伸出来伸出来，这根管子应该就前2天我看到的，说一根管子在这里翻滚移到海里去了现在在海上看到这个水海上浪上抽，然后下来，这个是我们眼睛看到的一部分一根管子。实际上管子上面有很多的那个其他的辅助设备、固定设备之类的那是看不见，只看得见管子所以刚才那个呛着的时候是水突然抽水了突然抽水，就像那个就灌到这边呛着了呛着了知道了是在突然抽水知道了好再见再见海上在抽水在固定水好知道了再见